如果我说这子已经爆雷了，相信吗？如果大家好啊，欢迎收看招品屋对假面骑士Z子近期发展的心得体会。目录中若是有你感兴趣的话题，就请与我们一同再睡个回笼觉吧。我叫万金墨，隶属于绝密防卫机关 CODO， 乃剿灭世间邪恶的特工，是每天都会做着这样的梦的普通好青年。目前来看，这段自第3集起便沿用至今的开场白，应该是到此为止了。遥想我上次出视频时，莫还在帅气的回应着诺克斯，现在的我还不能对 CODO 的对错做出判断，但有一件事我非常确信，让人们遭受噩梦侵扰的汝等，毫无疑问是我的敌人。按理来说，前不久才做出了如此觉悟的莫，哪怕对 CODO 处决叛徒的方针再怎么有意义，也该第一时间去打倒降临现实的梦魇才对吧？对呀，结果他却再一次陷入了迷茫。想一下，在此之前他还说过一句什么话 CODO 真的是正确的吗？对，站在莫的角度， CODO 确实隐瞒了他太多事情，而作为他曾经的老师以及前辈，亦作为 CODO 的敌人，诺克斯却给了他不少忠告。可以说莫会在这个节点上迷茫也是正常的吧？对吧？还有在现实世界中，他不是觉得自己是个废柴吗？是他怕不是很正常吗？怕倒不重要，他第3集现实中照样变成这样干的。但这次的情况跟那次也不一样啊，这一次是直接要杀人了。对啊，即便处决叛徒会由 No.5 来做，莫只需和 No.6 去干掉梦魇就行，可是要眼睁睁看着 CODO 处决诺克斯，你说莫能没有心理负担就是假的。对啊，尤其是他心中还充满了对组织的不信任，更别提 No.5 还不可能打得过诺克斯。就哪怕莫那边顺利干掉了梦魇，只要他不愿加入处决队伍，事情便不可能迎来转机，那么问题便会一直持续下去。到头来，这道难题不还是得让莫亲自面对吗？对啊，当然，抛开上述假设不谈，问题的本质已在第23集由莫亲自说了出口。让事态恶化到如此地步的人是我，以拯救梦主这种大义为借口，逃避着弄脏自己的双手。你一直在逃避这个问题。对，且想深一层，莫长久以来都只是像他在每集开头的自述那般，将自己视为每天都在做着剿灭世间邪恶的特工的梦的普通好青年。换言之，莫一直都不愿面对自己早已是 CODO No.7 的现实。对于创作者们给出的这一解释，与其说要我们去接受，不如说是得到了验证。只因上集播出过后，招品屋早已探寻到了该问题的本质。要知道，他在死亡游戏里说出那些豪言壮语之前，状态已经糟糕到要去看心理医生的地步。令过往在遇到问题时，他还会在美浪面前故作镇定，但那次却彻底装不下去了。再考虑到当时连林梦也陷入了崩溃，莫当时说出那些豪言壮语，与其说是真的做好了觉悟，不如说他只是在人前逞强罢了。确实。然后我们再来回顾下因莫的迷茫而引发的后续事态。No.6 英勇殉职，橙花跟着崩溃，铁野为此去压力莫才道出了各种缘由，结果铁野跟着懵了。各位要考虑到洛克斯还是谁，铁野的前部下，包括铁野也有给莫讲过小安贤正的为人，因此摆在莫面前的问题本就是无解的。对啊，而后橙花要为红爸报仇，各位想想他的复仇对象是谁？小樱贤正。铁野同样陷入了两难，面对如此这般局面，陷入崩溃的莫只能通过自我催眠去面对诺克斯，结果去到现场才发现连 No.5 也被干掉了，那他还不炸吗？每每回顾这段剧情，我都有被震撼到，只因其情感张力实在是太足了，使得屏幕之外的我也跟着揪心了起来。也正因为这场戏拍好了，我才对网上一边倒喷墨、喷才奇、喷高桥、喷节目的风气感到费解。对于持有这种想法的观众，我实在想问一句，你真的有在好好看剧吗？对啊，每次我看到他们在骂的，然后我又在想，妈的，看的是同一集吗？怎么他们说的我都没看见啊？是啊，创作的想法有很多，这个故事能不能被别人看懂，能不能被别人接受是后话。但是，一旦自己接受不了，你就给他贴标签、盖帽子，然后围绕标签和帽子去输出，那我觉得你不是在聊作品。他有没有去看都不一定。是啊，或者说看了别人的评价，自己就跟着带入进去了，然后开始人云亦云。是啊。对此，容我引用某位网友对上述现象的评价做个总结。虽然Z子的世界对莫并不友好，但注视着Z子世界的这个世界，同样在不分青红皂白的要求莫展现出英雄气概，这其实也并没有多友好呢。回归正题，除了上述剧情十分震撼人心外，No.5 与诺克斯的真人对决之精彩，也是我认为上集并不应得到如此评价的原因之一。实际上，让两人变身过后再打也是完全 OK 的。可No.5的情感爆发被面具遮挡过后，便无法100%传递给观众了，演不出那种愤怒。对，当然我觉得这也是角色反差感使然吧。谁能想到一个登场仅3集，
观众对其印象还停留在肌肉笨蛋阶段的角色，仅凭临尾的2-3场戏便能建立起充满人情味的前辈以及寇德的看门狗这2形象呢？而且各位知道吗？基于上述角色塑造以及小旅行的演技爆发，Number 5这个角色在日本那边是人气暴涨的但与此同时，也有一个角色因为这集的关系人气暴跌了，你们猜是谁？诺克斯吗？ Number 3，富士见铁眼。对啊，我倒真没感觉到，他在那个情况下把他能说的话全部说了，也就这样子了。那这样我念3条比较有代表性的评论，你们应该就能理解了吧？富士见身为警察却揪着普通人的衣领叫人家去保护人，这也太不像话了吧。如果是因为自己对梦魇无能为力，出于对自己不争气的愤怒也就罢了，但这看起来完全像是在强人所难啊。富士见从梗的角度来看是个特别有趣的笨蛋，但在严肃的情节里他总说些莫名其妙的话，简直就是噪音制造机，就是很简单的讨厌喜欢说教的老德。是这个道理，但实际情况感觉更复杂一点。好吧，我先念完最后一条吧。我明白现在的场景需要一位劝诫2位年轻人的年长者，但感觉就像是让那个没有气量的富士见硬去说那些话一样。这个小队里面只有富士见能说这些话，但是富士见这个人的分量是完全不够的。对啊，不过我会从另一个角度去想，正因为在不够分量的情况下做出了那样的行为，说出了那样的话，他才是观众所熟悉的富士见铁眼。对那在进入本节最后一个话题以前，容我再打个岔。招品屋每周都会直播复盘当周热播特色剧，如果各位看完番后仍想听下我们的独到解析，欢迎加入本频道会员收看我们每周日晚7点半前后的直播。另外按照惯例讨一波正面反馈支持，数据 OK 的话我也会更有动力更新。 OK， 在第22集，日本观众除了在热议人气暴涨的 Number 5， 人气暴跌的富士见铁眼，诺克斯越界，万金墨崩溃外，其实还有一个话题引发了不少讨论，即 Number 6的死亡。不过与各位设想的可能有所不同，那边围绕该话题的讨论主要集中在了 Number 5和 Number 6到底死没死，以及 Number 6的死亡不够震撼这2点上。关于后者，由我念一条比较有代表性的评论，让各位感受一下。节目组原本或许希望观众对 Number 6死亡的反应是 Number 6竟然死了，怎么会这样这种吧。但实际情况是 Number 5获得了更高的人气，间接使得先一步死亡的 Number 6被冷落了。关于这种现象的出现，我个人认为也与 Number 6的塑造方式有关。相较于 Number 5的大开大合，节目组对 Number 6的处理是比较内敛嘛，对，内敛的女性。而这样性格的角色要想在5集的篇幅内俘获观众的欢心，难度是比仅登场3集就领便当的 Number 5更高的。若不是饰演者本身观众们还比较熟络，这个难度怕是得更大。再加上在他死亡之前，观众已透过预告建立了心理预期。对，或许是基于上述原因， Number 6的死亡才没有过于震撼。话虽如此，这种震撼我认为只是换成了陈华得知红爸死亡后的反应，以及 Number 6临终前流下的眼泪体现了出来而已。明明红爸是为了守护他人才舍弃了名字与过去，再一次成为了特工，而这样一个内敛到极致的女性特工，初次展现出巨大情感波动的瞬间，竟是在临终前的那一刻。且不说创作者们还得在2位特工的死亡上取得一个平衡点，因此在某种意义上，让愿意细品的观众去品出 Number 6死亡的震撼，或许才是创作者们的真正目的。对，不过话说回来，官网甚至连2位演员的杀青说话照都没放出来，再加上剧中的情形又难以判定他们到底死没死，观众对此没有过于震撼，好像也正常。永年不一定是死了，生死不明那就死吧。不好说，因为他只给了枪声，没有给镜头，遐想的空间就很大了。其实我觉得可以说的再确切一点，他俩就没有死。对啊，如果真的死了，那我觉得这个作品无论怎么样都是独一无二的了。还真是。最关键的一点，如果 Number 5和 Number 6真死了的话，诺克斯就没法洗了，知道吧？对啊。本节开头容我先问各位一个问题：诺克斯到底死没死？生死不明就是死了。铁野在摸诺克斯手的时候，诺克斯肯定是有脉搏的，只是节目组通过情节误导，让观众下意识的以为诺克斯已经死了。而为了让更多观众被带偏，甚至让 Number 3说出了小樱先生的尸体这种字眼。而且在 Number 3提问的时候，他并没有回答，他知道自己不会说谎，他是讲多错多，不讲就还好。感觉在全剧最纯真的人脸上看到了阴谋。再者，这段情节也有个对比，
就红爸死了，狼姐脾气是很冲的，但是诺克斯如果真死的话，他会是这个样子吗？对，按照铁野的人设，上来就揪着 No.3 的衣领大吼大叫了。对，结果他就表现得异常淡定，就估计 No.3 仅凭铁野的回应也已经猜出过大概了。不过单看上集，我确实不敢想诺克斯真的会在明面上死掉，哪怕在我没更新的日子里，招品屋也就这种情况展开过讨论。之前我们觉得盲剑没用，他还能苟一阵子，但没想到这一集直接给他干死了。对，我们当时会设想诺克斯假死的情况，主要是考虑到了节目组可能会延迟公布诺克斯的秘密，当然节目现阶段也不缺爆点。因此，关于诺克斯预计 Code No.4 有可能在执行秘密任务这点，然后一点再公开，问题也不是很大。对，但我觉得再怎么拖都好，节目第2季度尾声给观众1到2个诺克斯秘密的暗示，我认为还是有必要的。对。另外，关于今年的这次总集篇，我觉得完全可以让诺克斯来讲解先前的剧情。可以。看推理小说的时候需要侦探的讲解环节，换个视角去看。是。主要是诺克斯真是卧底的话，也必须要有这么一集去解释他每个阶段具体在干什么，想要促成什么样的结果。是。以此再分享2个我在停更期间为诺克斯卧底说找到的新旁证。第一条是我在上节便提及过的战力问题，在 No.5 初登场那集，诺克斯很明显是在放水的。各位回想一下，他之前是怎么打 Zero 的，又是怎么和 No.5 打的？他甚至连那个影子的能力都没用过啊！没有，你不要看特效，你要看他主动性。他如果几乎不主动打的时候，你就可以怀疑他有问题。对，而且假面骑士 Nox 和 Lord5 的面板差距实在是太大了。No.5 是没有半点能够压制住诺克斯的机会的。对，因此我们在当时就提出了诺克斯是为了向 No.5 传递情报才整了这一出的猜想，而事实上诺克斯在招供过后便立马反杀了 No.5。顺带一提，我们当时也曾就诺克斯此举的动机讨论了许久，可最后却不了了之了。问题在于他透露的这些信息并没有对寇罗方解决案件有任何帮助，当然这更多是 No.5 没有将情报共享出去所致。但想深一层，即便 No.5 共享了情报，或是 Code 其他成员监听到这些信息并传递给了莫，似乎也不会对事态发展产生多大影响。那么某种意义上，诺克斯会不会是明知情报传递出去也没用，纯粹为了拖延时间才这么做的呢？从这个角度出发，他此举的真正目的会不会是为了保证终极噩梦能顺利成真，才故意暴露自己的行踪，以牵制 No.5 和 No.6 得以让莫独自面对此次任务的呢？这是我目前能想到较为符合逻辑的理由。对此有不同见解的观众也欢迎分享出你的想法，与我们事后再进行探讨。当然，如果诺克斯真是卧底，且总集篇确实会以他的视角讲述过往剧情，我希望届时能从中找到正确答案。借着机会，我想再补充一个之前就该分享但给我遗漏了的细节。上期我们有聊到过，变身和拟装的区别或许在于变身是直接变成了梦魇，拟装只是在模拟梦魇。再者，特殊战士的副眼前都有条杠挡着，假面骑士则是没有的。即人类眼睛半睁开和完全睁开的区别，又考虑到假面骑士与特殊战士的数值差距之大，我们理所应当会认为能够变身的人才可以100%发挥明星梦的能力，而这点也是有通过电子驱动器的音效 Mezamelo 体现出来了的。至于 Nox 驱动器则应是通过那个闹钟的音效来体现的，那个滴滴滴滴滴滴，对，通过闹钟把 Nox 给吵醒，征服其战斗力。对啊，另毋庸置疑的是，变身为假面骑士对变身者的身体负担或者副作用是很大的，这点已透过 Zero 和诺克斯临死前的台词做过暗示了。你万金末世噩梦之子可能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但我诺克斯只是个能做明星梦的普通人呐，最坏情况下是不是连命都得搭进去？他都不遗言了，已经准备好自己要去死了。对啊，第2条旁证，或者说是上期最后一条旁证的延伸，即官网偷偷删掉了诺克斯在心理咨询那场戏对 The Lady 所做表情的注视仪式。那之后我又再考究了一番，才从古川雄辉的封闭会员社区里了解了整件事的来龙去脉。简单来说，那个镜头是古川与制片人及监督协商后，为了表现诺克斯的心情而追加拍摄的。换言之，剧本上并不存在这一情节。古川认为，若官方将其定性为诺克斯盯着对莫越来越感兴趣的 The Lady 时，露出了一脸厌恶的表情，便会对观众产生误导。为了将那个表情的意味交由观众自行判断，他才紧急致电制片人，请求将那段讲解给删掉。哦，这么看来，各位全当诺克斯对官网使用了消除梦想的能力也无妨。不过有一说一，哪怕知晓了这件事的前因后果，不仅对我们之前的推论没有任何影响，反而还进一步验证了它。各位想想，制片人是在明知道后续剧情发展，也清楚现场追加拍摄这一镜头的意图的前提下写下了那段注释，他当时并没有觉得有何不妥。后经古川提醒，
意识到这在某种程度上交代了诺克斯对德雷迪以及莫的态度，有剧透嫌疑，这才紧急删除了官方注释。没毛病啊。其实我们无视掉这个情报，官网他删的这个行为，对我们这种眼尖流党人来说就已经欲盖弥彰了。好好的，你干什么删他呢？是不是有鬼？对啊 OK 啊，无双不也让我们自行判断嘛？那我就维持原判咯。洛克斯那个表情就是一脸厌恶。没问题啊。本节最后，我想再谈谈洛克斯的秘密公开之后的问题。刚刚我也提到了，最严重的情况下，洛克斯会因为变身为假面骑士而失去性命。再结合现阶段的发展看来，从决定了要向蔻斗复仇开始，诺克斯或者说蔻斗 No.4 就已经视死如归了。不排除他是想把自己当成大罪人，干完事情后一时以谢天下那种。对，就哪怕他的最终目的是为了维系世界和平，世界因他而不得安宁，也是血淋淋的事实。换一个结果论一点的角度，如果他不做这些事情，不当卧底，事态会更加严重。是啊，这其实也让我想起了拉库雷斯。在《瓦尔战队君王者》的剧本创作过程中，盖尔水人认为是可以让拉库雷斯在最后死去的。可他后来一想，让他像是英雄般死去，在某种程度上会让观众觉得拉库雷斯之前做过的坏事也一同被正当化了，就像是虽然杀了很多人，但最后做了件好事就可以被原谅了吧的感觉。高野认为这样不够诚实，最后才决定让他活着赎罪。那这么看来，洛克斯不管怎样都是能活到最后的吧？哪怕他也做好了以死谢罪，或者说带着所有秘密死去的觉悟。对。最后再提一嘴，如果说在诺克斯准备赴死的时候，需要有一个人去阻拦他，甚至改变他这种想法，你们觉得这个人会是谁？不是剑啊，毕竟他还没请这个可爱的后辈去喝一杯呢。好。在最新集的结尾，The Lady 与林梦的关系终于公之于众。就比较可惜的是，我们能尽早更新，导致招聘屋与之相关的讨论都失去时效性了。不过我当时对 The Lady 是林梦生母这个猜想，更多是持怀疑态度的。就不是不行，但我们也没往深的猜是真的。对，主要是旁证几乎没有啊，纯瞎猜。对。而关于 The Lady 是前蔻斗特工这点，我在早期的讨论中也有提到过，只因他擅长变装，很容易便能让人联想到特工的行动。可同样是因为没有更多的依据，我印象中这个观点是没加进视频里头的。那现在这两点皆已得到证实，我也有必要对第二季度的海报解读做个修正了。那个没有编号的圈圈，目前看来更大概率是在指代的 Lady 而非林梦。要真是这样，那么哪怕编号损毁，都还有编号的 No.4， 又是何意味呢？你是内鬼。要回正题哈。The Lady 初登场时便提及，他想创造一个不存在蔻斗、梦与现实没有界限的美丽世界。再结合下集预告中，林梦是由 The Lady 与梦魇所生的孩子这一设定来看，The Lady 这么做的目的，会不会是因为林梦的存在本身不被允许，既为了能让女儿自由自在的生活，他才策划了这一切呢？但如果真是这样，他的动机会不会太那啥了？你都母爱了，那我能怎么骂你呢？对。不过话又说回来，林梦是何时觉醒了生成梦魇的能力？他因何被车撞？之后他又为何陷入了长眠？这其中是不是蔻斗或者他的妈妈在从中作梗？目前剧中仍未交代，我也就不妄作猜测了。另外，友情提醒，The Lady 在下集交代的并不一定是全部的真相，就他认为是对的。叙述者本身有立场，对他为了自己的目的，甚至会掺一部分假话。总之，各位不要全部当真就行。前面也提到过，林梦是 The Lady 与梦魇所生的孩子，而在这段初次杂志版的文字预告爆出以前，日本那边也就林梦的生父是谁展开了激烈的讨论，其中呼声最高的，各位不用想都知道啦，只能是 Zero 嘛。不过我个人是从来没往这个方向联想过的，只因 Zero 和林梦在第8集是有过直接接触的。如果他们真是父女关系的话，节目组理应会通过 Zero 的行为举止、镜头上的调度，或者是些模棱两可的台词表达，给予观众一定的暗示才对。然而那段情节里并不存在这些东西。但是你想，他跟美浪的互动又是什么一个情况？对，反而那边更像是父女。由此我们才开始猜 Zero 跟莫会不会是父子的嘛？而下集由 Zero 的声优川平慈英直接饰演 Zero 这点也符合招聘屋过往的预测，我并没有感到多意外。不过我还是想补充一点，川平饰演的 Zero 理应只会在德雷迪的回忆之中登场，只因结合过往剧情推测，我们熟知的 Zero 早已和摩托车深度绑定了。那关于 Zero 为何会变成了如今这种状态，我盲猜会和德雷迪与梦魇诞下林梦一事存在的直接关系。在此也希望招聘屋能从接下来的几集中找到线索，以此我们再将话题转向 Zero 的儿子。No.5 与莫初次见面后曾对其发出过评价，
而这其中或许就有透露 Zero 和墨的关系。他对墨的评价是 Zero 的 Hizoko。对 ，Hizoko 的字面意思是被秘密珍藏的孩子，只被长辈或上级特别疼爱呵护，并且寄予厚望的年轻人。对，而这个词的应用场景只有2种，一是职场、组织或者流派，二是家庭。前者指向的是前辈对后辈，上司对下属，师傅对徒弟；后者则是父母对孩子。套路过往剧情分析，上司对下属确实与现阶段揭示的 Zero 和墨的关系匹配度更高，但各位想想，如果高桥只是想明确指向他们这层关系，又何必使用 Hizoko 这么一个模棱两可的词呢？是啊。而关于墨的身世，目前剧中还有3句台词给出了一定暗示，他们分别是美浪在第1集说的“你绝对是在连神明也遗弃的星球的根源中出生的”，以及诺克斯在第12集和第22集说的“蝌蚪远在你出生之前就已经存在了，你是诞生于蝌蚪的噩梦之子”。再结合 Z 可能存在的外星人设定，以及墨在婴儿时期便做了世界毁灭的噩梦，各位不妨在本视频里大胆留下自己对墨的身世的猜测，看看秘密揭晓后能对上个几成。为避免影响各位的判断，我和招品屋各位的想法就放到下期或下期视频再分享了。同样还想让各位猜的还有3期的饰演者，据情报屋透露，对方是曾出演过骑士与战队的资深演员。考虑到3期的配色，让我第一时间联想到了天灾，而天灾又与忍者深度绑定，因此我猜测其饰演者是曾出演过假面骑士西诺比以及新忍者的多和田任意。想想距离手里剑战队忍者首播已过去11年，假面骑士基偶也已是7、8年前的作品，我认为多和田是能被称为资深演员的。那么根据上述条件，3期饰演者你又会猜是谁呢？回到正题，墨婴儿时期的噩梦里，除了重力失控，没有 NPC， 城市被破坏殆尽外，还有什么诡异之处啊？他的梦境里面放了特别多心灵之门，而且这些心灵之门貌似都是未开启的状态。对的。如果节目组这么设计，并不只是为了增强画面表现力，那么我们是否可以理解为灾厄血腥梦魇并无意实现墨的噩梦，或者说是蝌蚪在刻意阻止其开启墨的心灵之门？而若结合墨在现实中帮人便会遭遇噩梦般的意外这个设定，这些心灵之门会不会是墨每次遭遇噩梦后留下的印记？还是说他们并非出自墨，而是从被他帮助过的人的深层心理世界转移而来，就相当于墨吃了别人的噩梦嘛？当然，在最新一集播出过后，关于墨的特殊体质，我也从另一位网友那里看到了完全不一样的解读，这里也借机分享一下。由于无人得救的崩坏噩梦的影响，一旦在现实中试图拯救某人，即采取与噩梦相悖的行动，梦中的崩坏便会显现出来，这便是墨的不幸体质的真相吗？视频尾声，我想再聊聊第23集的高能展开。虽说在这集正式播出以前，我们多少已经猜到墨会从一个只会做梦的普通好青年，成为在现实中剿灭世间邪恶的特工了。但实际观看过后，我还是被他舍弃万金墨人生的觉悟，回到现实的方式，以及苏醒后的气场变化，深深震撼到了。给我的感觉就像是曾经那个有点呆萌的邻家男孩，再也回不来了。作为一路见证他走到了这一步的观众，我不禁心生惋惜。当时看完直播后，我隔了好久才缓过来，就有到这种程度。在我看来，特工是他的梦想，对他来说，梦想是一种获得幸福的手段。但是他如今这样舍弃自己的人生，舍弃自己的幸福去当特工，这算不算一种本末倒置？对，估计短期内他都会陷入这种我不知道算不算钻牛角尖，还是说故作逞强的状态了。因此，我现在比较在意的是创作者们会如何描绘墨的下一阶段了。就哪怕这样，我也想到特工，因为这是我的梦想。就他既要成为一个不放弃梦想的特工，也不能放弃身为万金墨的人生。也有个例子啊，蜘蛛侠都从来没有放弃过当彼得帕克，就他有放弃当蜘蛛侠，但是他没有放弃你一个独立个体活着的意义啊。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认为谁会成为这个将墨拉回正轨的人呢？如果是林梦的话，他最近和墨来回拉扯太多次了，创作者们应该是不打算让他上的了。那还有谁比较合适呢？美浪哦，就万金墨这个人格一直在睡觉，你得想办法把他叫醒啊！对，或者说让万金墨自己叫醒自己也行啊，就自我对话嘛，以此再去引出这具形态也能够服众。可以，就希望节目后续不要打我们的脸吧。好，以上就是招品屋对于这子近期发展的全部解读。但愿我们的头脑风暴让各位听了个乐之余，也能引发些许不一样的思考。祝好梦，拜拜，再见。